妹学长姐问说，学妹你是男的还女的？然后我就想说你都叫学妹，然后问我男的还女的。在座的各位应该差不多，差不多吗？酸甜苦辣都有经历过，年纪也差不多吗？年纪差28吗？17。如果他们要学主语的话，都会教这一句。我喜欢你。对。如果长得还好的话，就教别句。上半身空空还是下半身空空？脸遮着就可以。上半身空空。为什么？因为我对下半身没有信心。三年好像是一个过了三年，什么信用下降还是什么不知道。第一年的时候一天一次，第二年的时候一个月一次，第三年的时候一年一次，半年一次，一年一次。去吃饭，去吃饭。你要舔手？等一下，我心里过不去。如果再加一个棚的话，要求很多哎！你刚刚捏成那样子，你捏个棚出来，我看见你要捏，你好意思讲？不好意思，不好意思，小万生气的啦。